天好了，车顶的冰全化了，太阳能都开始充了，70多瓦还行。这里是距离大连市区40公里的30里补服务区，我昨儿就停在这个房车营地。这个房车营地有8个营位 ，Lucky 不要拽我，有8个这个房车营位，但是他那水电桩都没有水，也没有电。嗯，房车营地，这个服务区是我到过的最大的服务区，环境多好啊！这会儿因为是冬天，这树上全光秃秃的。后面是一片树林，那边还有鱼池呢，就是那边还有鱼池，这地方真不错。Lucky， 他使劲拽我，小房车停在那个小树林里头。其实在这住几天的话也挺好，但是我准备一会儿去下高速试试，因为好几天没有洗澡了，不是好几天，好久没有洗澡了。上次还是在图门洗的，必须得去找个能洗能搓的地方。这边天气是真好啊，这两天都是好天气。不玩了，回车上，上车，上车，咱们就准备出发。得先去试试，看能不能下去啊。这现在整的人是到哪儿都提心吊胆的。你傻喵喵，傻喵喵。早上起来把窗户打开透气了。你看，这么久了，终于见到绿色了。快快快，回来回来回来！你可不敢下去。咱们把窗户一关就走了。这就是我的营位，跟前有垃圾桶，还有一个这种水池，但是现在没有水，没有水。从这儿还有一条小路，可以走到旁边的那个营位去。旁边这也是一个营位，这还做了一些景观。嘿，但是这个营地现在好像没有启用。昨天晚上我去在那个就那个牌子那儿，有这个房车营地的收费标准，还蛮贵的，带水电3个小时50。6个小时是100，好像。走吧，待着也没意义。喝了点玻璃水，把这玻璃刷了一下，居然还在冒热气儿。这会儿这玻璃已经被晒得很热了。最近也就不怕车里面有什么水蒸气了。前段时间，哎呦，那天晚上，这前面前挡上还有侧面这玻璃全是冰。现在好了。终于好起来了。这个30里补服务区超级大，这边是这个地方是停大车的，这个场地是停大车的。出口呢是在现在在这个位置，出口在这儿。12月5号，现在是晚上9点钟。我刚洗完澡，今天这一个澡洗了4个小时，全套，花了差不多300块钱。前面这个桥，过了桥就到我驻车的地方了。今天晚上驻车在星海广场。
过了桥就到了。这里是大连市的新海广场，我昨天晚上把家安在了新海广场，新海广场路边的停车场，挺好的。这边温度适宜，除了风大，没什么。今天太阳可好了，车里边特别暖和，所以风太大了，我就不愿意下车，就一直在车里边待着。那边就是海。那边有就是那个像书一样翻开以后像书一样的一个建筑，那个叫百年城雕广场。我昨天晚上到的挺早，但是我去洗澡了，就在我的那个停车场对面有一家洗澡的地方，我洗了4个小时，所以基本上什么也没干。昨天今天已经是12月6号了，昨天下高速的时候没费什么劲儿，现在好像也没管那么严了，没费什么劲儿，就做了个落地核酸，做了一个进大连的一个登记就进来了，然后在城里边绕了2大圈，没找到合适的停车的地方，主要是要找洗澡的地方，后来就跑到新海广场了。新海广场这儿路边停车位特别多，但是要收费，一个车位10块钱，一天。今天早上刚过8点，人家又来敲窗户，让我再交10块钱。也就是说，我在这停了有24个小时吧，已经交了20了。所以我等会儿要离开这儿，去找一个不收费的地方。其实这挺好，你看，这环境多好啊！大连特别干净，真好。这草地也是 Lucky 的最爱。你看，这个傻孩子在这儿，在这儿。抓紧一切时间吃雪。这个现在对面的这个桥就是跨海大桥，晚上会有灯光秀，昨天晚上还是蛮漂亮的那个灯光秀，但是我去洗澡了，所以没拍上。咱们现在去海边看看，海边风太大。我昨天晚上我的车就在这个地方，在贝壳广场的对面，哎，这还挡着。那远处那就是我的车，然后这边呢就有特警，所以很安全。这是假人儿 ，Lucky， 这是假人儿。这是假人儿，他以为这是真的，他过来跟人打招呼来了。哎呀，你怎么那么亲人呢？这么喜欢人呢？你傻的。这是那个脚印儿长廊，上面有500多个脚印儿，据说是各行各业、各个年龄段的人都在上面留下了脚印儿。换了个地方，换到海边来了。
这是下午5点钟的海边，太阳落山之后，这颜色直接就红成这样了。那边是跨海大桥。天黑的太早了，5点钟，完全黑了。给车上买了一个这样的灯，就是太阳能的那种灯，因为我这个车户外没有灯，我没有那个就是可以给车上打眼的工具，我就买了这种免钉胶。其实这个已经到了很长时间了，因为前面不是一直冷吗，一直太冷了，我也怕这个胶它干不了粘不牢。今天现在这个温度合适了，搞点胶给它粘上。刚才已经去把外边那儿要粘灯的地方已经给它擦干净了。你看这边现在温度上来了，产暖开到最小，过一会儿车里就很热了。多抹点胶，这个免钉胶啊，它只要一旦干了以后特别的结实，粘个灯是一点问题都没有的。给它粘上，把这个免钉胶的辅助贴贴到这儿，等这个胶明天干了就好了。这个灯可能是因为白天没有充电才拿出来嘛，白天充了电以后，这个灯到晚上会特别亮。哎，你是谁家宝贝儿啊？哎，一只白猫。哎，还是个折耳嘞，嘿嘿，你来找我吗？嘿，你知道我车上有猫是不是？嘿嘿，哎呀，好亲人呀，他跑来找我来了。我正在拍那个灯，他就在底下叫，我以为是我车里边的猫在叫，好像是前面这个营地里头的咪咪。哎呀呀呀，来找我来了。哎呀。